我们来谈谈容易漏尿这件事情。临床上常见的漏尿，一种是发生在长期咳嗽的人，他一咳嗽就会有漏尿的情形。另外一种是老年人的漏尿。那我这边特别要强调的是关于老年人的漏尿，其实漏尿这个情形它其实是可以调理可以治疗的，它并不一定是一个完全不能够保养的退化，只是可能要用到比较高级的药材。另外一种长期咳嗽然后造成咳嗽就漏尿的情形，在中医来讲叫做肺虚不能治下。